I'll be on my way anytime that you want. I give you my number, so call it. And she commit a crime, put a knife through your heart. Nothing like the pain that you causing, yeah. I commuted all the way from收到一个快递，是我新买的美瞳到了，是这个 Naturally 的4个新的颜色。然后之前它有出的那个大直径款我没有买，因为我觉得14.5对于我眼睛来说有点大了。然后这个款是好像是14.2的，然后我买了4个颜色，然后想今天拍试色来着，到时候如果拍好之后会发微博给大家分享。好，先去拍了，带大发去洗澡。大发，我们去洗澡吧，好吗？好不好？去洗澡吧。你怎么那么忙呀？握个手，握个手。摸摸你。今天拿这只 Nars。嗨，大家，今天是周日，我们今天打算出去拍一套衣服，我刚化完妆。今天打算去798那边，然后正好我有一个长草很久的咖啡厅也在798附近，所以就打算今天一起过去。那家店其实我已经长草很久了，就是他们在旧址的时候我就特别想去来着，然后就反正一直拖着没时间，等一下我去稍微弄一下头发就可以出门了。然后之前我不是在微博上跟你们说我想买Bobbi Brown 的虫草粉底液和雅诗兰黛沁水吗？后来这2个我都没有买，我买了这个香奈儿的这个粉霜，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新品啊，但是反正我就试了一下，然后就入了，就超级喜欢它的妆感。我今天也用了它，就是持久度、光泽度，然后抚平毛孔的感觉，还有它的遮瑕都非常喜欢。最近用的最多的也就是这一罐，所以如果你是和我一样是干皮的话，你可以试一下，我觉得你应该会喜欢这罐粉底。那我先去弄头发啦，一会儿在咖啡厅见。其实我已经很少吃甜品了，好久没吃甜品了，是吧？然后这家甜品超级好吃，然后不是特别甜的那种，我们已经消灭了。今天晚上喝羊汤，然后先把这些羊肉弄碎，然后这边是已经煮好的羊汤。我现在需要把这些粉条煮进去。
今天早上收到我的快递，然后是我买的那个博士的吸尘器，我打算开箱。这个吸尘器其实之前我跟发条是在德国亚马逊上下单的，然后下单20多天之后它都没有发货，然后我们俩实在是等不及了，最后就是在淘宝上面找的代购买的。这款我跟戴森纠结了好久，我最后买了这款。第一是因为我觉得它续航能力比较高，它最新出的这款续航能力有75分钟，就充满一次电可以吸75分钟。这到底有没有75分钟不知道，但是应该是比戴森要高一点的。对，第二就是它价格比戴森要便宜，戴森 V8好像要4000多吧，然后这个好像是2000出头的样子，然后颜值也比较高。外包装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这个是它的手柄，这还挺轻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充电，还有一个充电线。然后就空了。还没有写什么呢？应该是这样。现在呢就已经把它组装好了，然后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。然后这儿写了它有75分钟的续航能力，我现在打算试一下，看它吸力怎么样。这儿有好多灰尘，然后我先把它开到2档试一下，看它的吸力怎么样。是不是还挺干净的？刚刚这儿一滩那个小灰尘，然后全都没有了。我觉得还蛮好用的哎。大家早安，窗帘已经拉开5分钟了，然后我已经醒来5分钟了，但是我就是不想动，好舍不得跟我的床分开，好想长在床上啊！但是我今天还是得早点起，现在差不多7点40的样子吧，因为今天我跟好弟约好，然后他来我们家。然后10点钟的样子他过来，然后我们一起去市场买点菜还有肉什么的，今天中午在我们家做饭。那我先起床啦，然后起床还要洗澡洗地什么的。拜拜。他已经到我们家楼下了，然后我跟发条刚下楼，我们去买菜了。圆葱，你平时吃圆葱吗？可以吃，我们买这个颜色。哦，这不一样。咋了？那芯儿就这个呗。这还薄着。好，谢谢。买了3个。
太可爱了吧！超级丰盛。With your arms in the air like a gorilla, be mindful of your surroundings and stand far enough apart so you don't bump into anything or each other. Don't be anything. Move your arms in the air like a gorilla. Feel the beat. 哎，这个游戏很好玩，太搞笑了。哎，能吃200多哎，2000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已经吃过晚饭了，然后也把大发遛了，他现在在这儿陪我。阿妹，阿妹，他现在不想动。然后我现在想先把这本书看完，我大概看了还有大概1小半的样子吧。这是他那个《你好旧时光》的第3本。然后这本书看完之后，我还想把它电视剧也看一下，因为好像拍的还挺有那种青春激动的感觉的。看完书，我打算把之前的日常 vlog 的素材稍微剪辑一下，虽然我知道今天肯定是剪不完，就是先把就是要的素材留下，不要的素材删掉。然后明天呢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天，至于它的特别之处呢，我就明天再告诉你们吧。那我先去看书啦，拜拜！嗨，大家，我们刚拍完一套穿搭，然后现在有点冷，在车里面等我的朋友。昨天我不是跟大家说今天是特别的一天吗？因为去年的今天，发条跟我求婚了，然后今天呢，我最好的朋友要被她男朋友求婚，而且今天还正好是她的生日。生日快乐！所以我就觉得今天特别的有意义。她男朋友就提前策划了，这个求婚仪式。今天晚上应该有她的朋友、同事，然后会一起参加，所以晚上应该会给她一个小小的惊喜吧。刚刚接到送蛋糕的师傅的电话，说蛋糕已经送到那个饭店了。我们上去正好准备先吃点东西，然后就等着他们来了。待会儿见。这个位置就是晚上好朋友要接受求婚的地方，我们先来看一眼，好好看呀，好喜庆呀！花儿已经准备好了，然后等会儿就在后面的位置。